欢迎来到壁画太多助眠故事。今晚我们要讲的是一桩当年被笑称为700万美元买冰箱的世纪交易。对，这个大冰箱的名字就叫阿拉斯加，是美国位于北美洲最西北端的联邦州，以东与加拿大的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和育空地区相邻，最西端位于阿图岛，并与俄罗斯在白令海峡以西有一海上边界，以北有楚科奇海和波福特海，是北冰洋最南的部分。太平洋位于其南侧和西南侧。阿拉斯加是美国面积最大的州，陆地面积是德克萨斯州的2倍有余，也是世界第7大行政区划。经济由渔业、天然气和石油工业垄断，油气资源丰富。美国在1867年3月30日以720万美元自俄罗斯帝国购买，核算大约每英亩2美分，每平方千米4.74美元。此州在1959年1月3日加入美国，成为第49个州。今天你可能觉得那里是野性自然、极光美景的代名词，但在19世纪中叶，它只是被俄国嫌弃、被美国人犹豫、被媒体嘲笑的冷门地带，没人真的觉得它有多大用处。可这场交易却成了美国历史上最划算的地皮买卖之一。这就像你在跳蚤市场花5块钱淘了个灰头土脸的老闹钟，10年后竟发现它是古董，值50万。对了，在这里要感谢送出 Hype 积分的朋友们对壁画太多的支持，感谢你每晚的陪伴。请在留言区写下你的坐标和此刻时间。咱们来看看有没有来自阿拉斯加的朋友。现在请关灯，一起进入这场世纪交易。这桩交易发生在1867年，那会儿美国还正喘着从内战里出来的粗气，一边重建一边琢磨咱下一个战略点在哪儿。而彼时的俄国情况也不乐观，看起来幅员辽阔、领土横跨欧亚的帝国，其实早就陷入财政黑洞。尤其是那块远在美洲西北角的殖民地阿拉斯加，简直成了个烧钱机器，运货、驻军、管理全靠从俄国本土跨着北极送过去，成本高得离谱，收益却低得让人掉眼泪。你要知道，阿拉斯加这块地比整个德、法、意3国加起来还大，放现在按人头算 GDP 可能吊车尾，当时更别提了，简直就是地图上的寂寞角落。那时候掌权的是沙皇亚历山大2世，一位表面上改革派，骨子里其实是一位满心盘算的政治高手。他刚废了农奴制，名声在外，但国家财政比脸还干净。克里米亚战争一打完，沙皇家的账本就开始见底，财政部长甚至得用擦边方式发军饷。换句话说，俄国已经没力气再维持一块需要靠冰川运输补给的美洲飞地了。更棘手的是，俄国深知一旦哪天再跟英国打起来，驻扎在加拿大的英军只需跨越一条海峡就能把阿拉斯加整晚端走。所以与其等着被抢，不如趁早卖掉，至少还能套点现金。美国时任国务卿威廉·苏厄德是个老谋深算的政客，他从南北战争时期起就支持领土扩张，有点像买地上瘾患者，凡是地图上空白的，他都想插上星条旗。他早就盯上阿拉斯加，觉得这地方未来可能卡住英国、加拿大的咽喉，也许能在太平洋方向上发挥点用场。再加上那时候美国人对西进拓荒这事儿还没腻，苏厄德就动了心思。于是1867年3月30日，在一间灯光昏暗的华盛顿屋子里，双方代表悄悄敲定交易。俄罗斯以720万美元的价格把阿拉斯加拱手让出。现在听起来，这价格简直像清仓大甩卖，平均每英亩大概2美分。这么一大片土地啊，才2美分，2美分连个汉堡套餐都买不了。
但别以为当时美国人个个都拍手叫好，相反，骂声四起。苏俄德的冰箱，总统的冷宫，极地荒原大甩卖，媒体们用尽讽刺语气嘲笑这项交易，国会也是一阵冷眼，觉得这是把钱往冰窟窿里扔。毕竟阿拉斯加当时几乎没有开发，没人，没铁路，没矿产，连块像样的地图都没有，除了海狸、海獭、雪和原住民，基本一无所有。苏俄德顶着压力坚持推进交易，还真不是他头铁，他有他的算盘。他笃定，这块看似无用的冻土将来一定有它的战略意义。不管是通向亚洲的航道、太平洋海权，还是北极的资源，阿拉斯加终会变得重要。而且他还拉上林肯、遗孀和几位反奴派议员在背后施压，终于让国会松了口。到1867年10月18日，阿拉斯加正式升起了星条旗。美国花720万美元买下了这块面积超过150万平方公里的冰雪孤岛。当然，那天的仪式也不算盛大，俄国代表脱帽敬礼，交接军旗，一些军人甚至哭了。但没人真知道他们哭的是失落，还是终于摆脱了这片财政黑洞。而美国代表们当时也没什么喜悦，更多的是面面相觑，这买卖到底值不值？这就是我们今晚故事的起点，一场在冬夜里悄然签下的地皮协议，一块被两国视作鸡肋的边角地，后来却因金矿、石油与地缘战略成了西方最重要的资产之一。从现在回头看，720万美元买下阿拉斯加，就像在沙滩上随手捡了个石头，谁能想到那是颗埋了几世纪的宝石？如果你问当年的俄国人为什么要卖阿拉斯加，他们可能会一脸苦笑，你们来住几个月试试。的确，从莫斯科到阿拉斯加，一路隔着冻土、山脉、海峡和难以计算的补给成本，而这还只是地理上的阻隔，更要命的是财政，沙皇政府的财政。这事要从彼得大帝讲起，他把俄罗斯从一个内陆国家硬生生往外扯成一个帝国，从波罗的海建到黑海，再从乌拉尔挺进远东，每一步都靠战争和税收堆出来，没几个银子是干净来的。而到了亚历山大二世，他既要废奴改革，又要修铁路养军队，手里资金捉襟见肘。于是财政部一合计，阿拉斯加这玩意儿每年进账不到几千卢布，管起来却花几十万，完全不划算。当初俄罗斯为什么跑那么远去占阿拉斯加，其实纯属偶然。18世纪中叶，几个疯狂的西伯利亚猎人越过白令海峡，在冰雪中发现这里有海獭、有狐狸、有熊，皮毛贼值钱，尤其是海獭，那可是当时中国和欧洲最抢手的奢侈品。于是俄国的商人、探险家一窝蜂往东扑，靠毛皮贸易在阿拉斯加捞了第一桶金。结果捞着捞着捞出麻烦了，船难频发，冲突不断，原住民反抗愈演愈烈，再加上运输成本离谱，一个个商人哭爹喊娘，最后干脆请求沙皇政府接管。于是1800年前后，沙皇批准成立了俄美公司，表面是私人股份公司，实则是国家特许垄断集团，控制阿拉斯加的贸易、行政和军事事务。听起来像是把生意交给专业团队搞，但你猜猜结果如何？内部贪腐，效率低下，账目模糊不清，几十年后成了俄罗斯远东财政的黑洞。公司总经理们坐镇新阿尔汉、格尔斯克、金希特卡，日子倒是过得风生水起，问题是整个地方的财政快被他们烧光了。当年为了让这块地发挥点作用，俄国人试过修教堂、办学校、开工坊，还试图拉中国、墨西哥搞三边贸易，结果通通失败。更别说自然条件极其严酷，
冬季长达半年，积雪厚如墙，内陆几乎无法穿越。俄国士兵驻守在那儿，每天基本靠伏特加和祈祷维持精神状态。俄国人远渡重洋，种下的这个殖民地，最后几乎沦为一个被时间遗忘的军事据点，没人想接手，也没人愿意住。19世纪中期，俄英关系本就紧张，克里米亚战争打得天昏地暗，沙皇一度以为英军会穿越加拿大直接攻打阿拉斯加，这种恐惧被称为北太平洋焦虑症。阿拉斯加地理位置孤立，一旦开战，毫无防守能力。于是，俄国高层出现了一个新思路：与其苦苦维持，不如卖给一个潜在盟友，既可换点现金，又能防止落入敌手，何乐而不为？而在这场卖地计划真正启动前，沙皇甚至派出秘密使者试探英法美三国，看看谁感兴趣。结果英国表示，我们已经有加拿大，不想再要冷的。法国直接无视，只有美国表示可以聊聊。俄国人当然也不是傻子，他们选择美国不仅是看准了当时的美俄友好氛围，更因为美国在太平洋地区还没有立足点，未来存在合作可能。谈判悄悄开启，由驻美俄国公使巴伦斯托克尔牵头，与美国国务卿苏厄德频繁会晤。虽然过程中几次遇到阻碍，比如美国内战期间谈判中断，俄罗斯国内改革压力山大，但一到战争结束，双方立刻恢复接触。这期间，俄国人甚至私下表示，我们愿意以700万美元出售全部领地。这话听着像是倒贴甩卖，可对当时财政拮据的俄国来说，是一口价的尊严。其实，俄国内部也有反对声，尤其是保守派贵族，认为阿拉斯加毕竟是领土，卖地是一种耻辱。但沙皇坚定支持卖地，他并不是不爱国，而是实在爱莫能助。每一笔财政支出都像是在喝沙子，要是再拖个10年，说不定阿拉斯加连1毛钱都卖不出去。而这一切背后还藏着更深的焦虑，俄国已经在太平洋失去竞争力。横向比，日本迅速崛起，美国西进以至加州，而英国牢牢控制印度洋与加拿大。沙皇清楚，继续幻想远东帝国不过是痴人说梦，此时不脱手，更待何时？这就是为何一场跨越半个地球的土地转让，居然能在几次简短谈判后定下。对俄国而言，那是一种甩包袱的解脱，是财政的喘息机会；对美国而言，是一笔看似疯狂但未来可期的赌注。而这一切的起点，竟是因为一张满是赤字的财政报表和一片永远冷得让人发愁的冰雪荒原。如果说沙皇是为了甩掉财政黑洞而卖地，那当初那些跑去阿拉斯加开疆拓土的俄国人，最早图的又是什么？答案其实很单纯，毛皮。18世纪中叶，一群西伯利亚猎人发现，越往东走，动物皮毛越值钱，尤其是海獭，皮毛厚密柔滑，极其保暖，堪称当时欧洲与中国贵族间的奢侈品硬通货。一张完好的海獭皮能在清朝换来整箱丝绸或瓷器，是货真价实的北极黄金。这些来自伊尔库茨克、雅库茨克，甚至更远地方的探险者，纷纷乘船跨过白令海，进入那片陌生而富饶的冰雪世界。他们以探险为名，实则是猎人和商人联合的逐利行动，一边打猎，一边搭建简易据点，有时甚至用火枪、玻璃珠、烈酒换取原住民的协助或毛皮。起初，这些交易算是和平共处，但随着毛皮资源被大量采集，冲突逐渐加剧。尤其当俄罗斯人要求原住民每年纳贡毛皮，等于变相征税，局势便越来越紧绷。抵抗、报复、镇压形成恶性循环。
俄国人一度不得不修建小型堡垒以自保。为了有效控制整个贸易链，沙皇政府在1799年批准成立俄罗斯美洲公司，这是一个国营授权的殖民企业，负责垄断毛皮贸易，管理殖民地事务，并配有武装力量。公司的总部设在新阿尔汉格尔斯克，也就是今天的希特卡，那时候是阿拉斯加的首都。听起来像是开疆拓土的先锋模范，实际内部却早已烂透。贪污、腐败、官商勾结是常态，高层年年换人，每任总经理都把当地当成捞一票就走的跳板。在这过程中，最传奇的要数亚历山大·巴拉诺夫，他是第一位真正坐稳的总经理，从1804年起统治整个俄属阿拉斯加近20年。他不是贵族出身，而是个硬核实干商人。他建立学校、修教堂、开工坊，还一度希望把阿拉斯加打造成新西伯利亚。据说他能同时说俄语、阿留申语和英语，和原住民关系复杂但稳定。他的努力一度让阿拉斯加看起来像是能站住脚的殖民地。但即便如此，巴拉诺夫晚年遭遇政敌设计，被悄悄退休，最终病死于回国途中，连遗体都没能落叶归根。毛皮贸易也不是没有高光时刻，最繁荣时，阿拉斯加每年能出口成千上万张海獭皮，远销清朝广州与欧洲王宫。但好景不长，过度捕猎让海獭数量迅速锐减。到19世纪中叶，海獭几乎绝迹，失去这个核心商品，整个殖民经济系统开始崩溃，而且原本靠海路勉强维系的补给线，在没有新贸易品项支撑的情况下逐渐瘫痪。俄国人试图开发木材、鱼类、矿产，却因地形险恶与技术落后，几乎全军覆没。阿拉斯加的地理条件是典型的资源看得见，用不了。冰封海岸线长达上千公里，冬季航运几乎中断半年，内陆被永冻层封锁，山脉与峡湾像一层层天然屏障。你可以理解为这地方不缺东西，但你连走进去的路都没有，更别说当时俄国与英国的冲突让北太平洋地区形势日益紧张，每一次风吹草动都可能演变成武装摩擦。而阿拉斯加作为孤悬海外的殖民点，战略地位不但尴尬，甚至有点鸡肋。更致命的是内部财政，这家公司本应靠贸易自给自足，却年年向国库伸手要补贴，有一年甚至为修一条运木材的小路，报销金额是工程预算的3倍。更荒唐的是，为了节省运输成本，俄国高层一度想让士兵在雪地中用滑橇、拉火枪和大炮跨州送到港口。这操作听起来像是荒诞小说，但在阿拉斯加它是现实。而这些故事几乎没有传回莫斯科或圣彼得堡，沙皇知道的永远是报告里的一切正常。直到克里米亚战争结束，整个俄国财政被摊开在阳光下时，阿拉斯加的账本才浮出水面。一连串入不敷出的负债记录，每一笔都像是冻结的警告。所以你看，这场从毛皮贸易起家的冒险，最后却以财政灾难收场。曾经的北极淘金梦变成了现实版的雪地破产案。沙皇的算盘不得不重新拨一拨，而拨动它的不是野心，而是账本上的红字。讲到阿拉斯加的财政灾难，就必须拉出一个关键角色——俄美公司。这家公司起初确实肩负着开疆拓土、富国强兵的使命，实际运作却更像是一家把公款当奖金发、把殖民当赌场玩的空壳公司。1800年正式获沙皇特许，由一群富商出资，政府提供军队、土地与外交保护。理论上，这是一套国家加资本合作开发模式，听起来先进，实则成了一个效率低下、腐败严重的半官僚机构。公司总部设在圣彼得堡，
经营权却完全依赖前线总经理。结果你可以想象，那些远离权力中枢的驻地，变成了各种利益盘根错节的封闭王国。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前任总经理巴拉诺夫之后的几位继任者，他们把管理视为谋私利的跳板，不是滥发合同，就是拿毛皮出口配额做利益交换。有人甚至私下与英国商人勾结，把毛皮倒卖到加拿大，再以高价转手。俄国国库本想靠阿拉斯加赚钱，结果连年亏损，公司账目年年造假，财报里从来都是形势喜人，实际上连工资都发不出来。俄美公司曾试图效仿殖民体系，发展本地自治。他们在希特卡建立了工坊，设立总督会所，还在地图上硬画出了几个殖民镇，搞了一堆规章制度，甚至搞了个官方报纸。但问题在于，没人愿意留下来。所有人都想赶紧攒够钱回彼得堡养老，没人想一辈子窝在北极圈边打毛皮。每年春天都有大批员工借口补给不足辞职回国，补充人手又慢，只能用苦役犯或流放囚犯顶替。整个公司逐渐变成一个半监狱型企业，光想逃，没人想干。在管理制度上，公司还试图引进文明元素，比如强制原住民孩子上学、学习俄语、接受洗礼、穿制服。但这些政策常常引发强烈抵抗，原住民语言遭到压制，文化逐渐消亡，强制劳动与压税导致多起小规模起义。俄国士兵多次动用武力镇压，结果造成极大仇恨。表面是文化教化，实则是资源掠夺。你可以说，俄美公司既不像东印度公司那样强势，也没能真正建构起一个自洽体系，更像是一个边吃边逃的临时作坊，等资源吃完就拍拍屁股走人。而当外部局势变化时，这个公司就更扛不住了。克里米亚战争爆发后，公司物流被迫中断，一条线从圣彼得堡到希特卡的补给线濒临崩溃。最极端的一年，公司只能靠挖野菜打北极湖过冬。员工写信回国说，这里连酒精都被当成止痛药抢，甚至出现罢工。再加上英国在海上封锁公司运输线，俄国一度考虑是否彻底放弃这块殖民地。其实沙皇也不是没给机会，公司几度被整改，换总经理，换制度，还设立了监察员，派遣专员突袭稽查。结果呢？监察员上岛第一天就被请去喝伏特加，第3天开始收贿，最后变成公司顾问。每一任想改革的官员都很快陷入系统的泥潭，毕竟没人能在零下30度的白雪荒岛里保持理想主义。美国人早就注意到这家公司的问题，美国外交官在俄国驻美大使馆早有记录，俄美公司状况令人忧虑，其商业模式和殖民方式将难以为继。其实，从俄国人跨海建立据点的那一刻起，这场殖民就注定不会长久。他们没有移民政策，没有基础建设，没有长线战略，只是靠一时毛皮暴利在支撑。而毛皮资源枯竭之后，公司一切就像海滩上的堡垒，瞬间崩塌。最终，公司内部开始传出卖地传闻，有人偷偷联系美国人测温度，甚至还有公司管理层建议，干脆我们先成立一个美俄合资公司。这种荒唐提案当然没人理睬，但足以看出公司内部对前景的绝望。最具讽刺意味的是，当交易最终敲定，俄国政府还得从公司账上预支部分款项来支付外交活动开销。公司既不是挣钱的机器，也不是维稳的桥梁，而成了俄罗斯远东政策的失败缩影。而正是这场失败，让沙皇最终下定决心，这块冰冷土地还是赶紧卖掉吧。
如果说前几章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大国在远方折腾出来的负资产，那本章要讲的就是阿拉斯加如何一度摇身一变，从负债累累的冰柜变成人人趋之若鹜的黄金雪原。转折点发生在19世纪末，一个冬天刚过去，积雪还没化完的早春，几名美国人意外在玉空河谷发现了金子。这个发现不只是点燃了淘金者的热情，更彻底改写了阿拉斯加在美国人心中的地位。原本被笑称为苏俄德的冰箱的这片土地，忽然成了全美梦境的北京入口。不过在这一切开始之前，美国接手阿拉斯加的头20年其实非常平淡。美国人派去的军官基本都是边疆养老的姿态，除了勘探和维持基本治安，也没太多动静。联邦政府一度对这块孤悬海外的边境失去兴趣，甚至讨论过是否将其交给私人开发公司。毕竟占地100万平方公里，却几乎没有纳税人口。对当时刚结束南北战争、百废待兴的美国来说，实在是一块吃力不讨好的新领地。直到1870年代末，捕鲸人、皮草商与探险家开始越来越频繁地穿越玉空河流域。听说那一带山谷河水里泛着亮晶晶的碎片，起初没人在意，以为是冰屑或云母石。直到1880年，在今日朱诺附近，采矿者首次明确挖出可提炼黄金的矿脉，这才让整个太平洋沿岸兴奋起来。一时间，从旧金山、波特兰，甚至远在纽约的人都疯了一样往北奔。一场史无前例的淘金潮逐渐酝酿成型。1896年，这股狂热正式引爆。在克朗代克，一组加拿大境内的矿工在一条无名小溪旁发现大量金沙，并迅速发回消息。消息几经辗转抵达阿拉斯加与本土，立刻在西海岸引发热浪。报纸用醒目的标题写着：黄金在北方，河里能捧出钞票。人们来不及思考实际地理位置，即便克朗代克严格意义上属于加拿大，但大多数人都得穿越阿拉斯加才能抵达。于是，所有人把目标直接定在了阿拉斯加。每个港口都塞满淘金者，满脸风霜，却目光炽热。你可能很难想象那时的景象。旧金山港口每天排出几百人登船，货舱被铁铲、水桶、帐篷塞得满满。上岸后，他们穿过阿拉斯加的峡湾、雪山和洞湖，扛着几十公斤重的行李，踏着雪崩与狼群的危险前行。人们在雪地中挖掘、建营、焚火、架锅，哪怕手指冻伤、脚趾坏死，也不肯回头。那是一种原始又盲目的疯狂。在贫富差距悬殊、金融恐慌频发的年代，金矿就是翻身的最后通道。虽然大部分人都最终一无所获，甚至葬身雪原，但阿拉斯加因此迎来第一次经济与人口高峰。小镇拔地而起，最初的木棚和帐篷慢慢被酒馆、邮局、铁匠铺和电报站取代。朱诺、诺姆、费尔班克斯这些城市就是那时候诞生的。从无人问津的北极荒岛，阿拉斯加成了北方的加州。即使政府反应人慢，民间力量已将这片冻土烧得滚烫。黄金只是起点，接下来的几十年中，阿拉斯加不断被证实，还藏有铜、银、铅、锌等多种矿产资源。最惊人的发现发生在20世纪初，石油与天然气的存在终于被确认。虽然当时的技术还无法大规模开采，但光是有可能就足够让美国政府对这块土地态度180度转弯。原本是无用之地，现在成了能源储备库，战略地位陡然上升。这时候回看苏俄德当年拍板的那笔交易，人们终于改口说
他有先见之明，媒体从嘲笑买冰箱变成了吹捧、冷眼看未来的外交家。他当年被骂的那些荒谬决定，如今被写进了教科书，连雕像都在华盛顿竖了起来。你看，历史总是这样，先打脸后封神。而俄罗斯方面呢，更是悔不当初。尤其是当苏联后来陷入对美冷战，才发现当年那块卖掉的地皮不但石油丰富、矿藏齐全，还刚好扼住北太平洋门户。若是当初没卖，极可能成为对美抗衡的战略支点。但当年那700万美元的买卖，已经白纸黑字地写在了历史账本上，退不回去，也改不了。从冰箱殖民地到淘金热源地，阿拉斯加用了不到30年，就完成了从被嫌弃到被争抢的惊人转身。这转变不靠大国设计，不靠政府规划，而是靠无数冒险者在风雪里踩出的路。他们用脚，用铲子，用一身伤痛，把这片土地从地图空白挖成了金矿热土。在阿拉斯加的命运开始转向之前，还有一个关键插曲不能忽视，那就是克里米亚战争。别看这场战争打在欧洲，但它的阴影却悄悄飘到了白令海峡边。战争爆发于1853年，打的是俄国对奥斯曼帝国的扩张企图，但实质上是欧洲列强对彼此势力范围的角力。而英国和法国一边站队奥斯曼，一边派舰队绕道北极，封锁俄国太平洋舰队，意图切断俄国远东补给线。此时的阿拉斯加距离主战场上万公里，却在俄国战略地图上显得异常刺眼。一来，阿拉斯加孤悬海外，几乎无法有效防守。俄国军方几番评估后认为，一旦战争外溢，英国皇家海军只需从加拿大调舰队越过北极圈，就能轻松占领阿拉斯加。要知道，当时的加拿大还在英属统治之下，从温哥华派兵至希特卡只需几天航行，而俄国本土若想增援这片飞地，得穿越整片西伯利亚，再横渡白令海，工程量堪比送快递去月球。二来，这块地在军事上几乎没有回击能力，仅驻守一支小规模守军，连大炮都得靠轮船每年运一次备用弹药。补给若被截断，整个殖民地就像暴风雨中漂浮的小木筏。更糟的是，战争造成的财政雪崩。当时的俄国本就穷，打仗后更穷。克里米亚战争拖了3年，打到最后，连军饷都要靠海外借款填补。打完仗一清点家底，才发现国家已陷入严重赤字，中央财政无力再承担一个遥远殖民地的维持费用。于是，阿拉斯加的问题被从边境事务上升为国家包袱，从可有可无变成必须甩掉的累赘。而克里米亚战争对俄国精神打击极大，这场仗暴露出沙皇制度的全面疲软，军事装备落后，动员机制迟缓，后勤系统混乱。战后，俄国国内开始掀起改革浪潮，最著名的就是1861年废除农奴制。亚历山大二世试图通过社会改革换取国家再生，而卖掉阿拉斯加也成了这场国家瘦身计划的一部分。你可以想象成家里财务危机，车房首饰都抵押了，忽然想到有个远房亲戚送的古董，不值钱还占地，正好换点现金周转一下。克里米亚战争还给俄国人上了另一课，远程帝国梦太贵了。从彼得大帝以来，俄罗斯的扩张像个着魔赌徒，地图越摊越大，线越拉越长，结果每一条防线都成了拖垮自己的细绳。克里米亚战争后，俄国高层认识到，维护一个远在美洲的飞地，比修10条西伯利亚铁路还要不划算。加上对英国扩张的忌惮，俄国决策者逐渐形成一个共识：这块地迟早守不住，
干脆选个好时候把它卖个体面价。而那个好时候就在战后不久浮出水面。彼时的美国刚刚度过内战，急需重建国力，扩大势力，对外扩张的声音日益高涨。俄国驻美大使馆观察到美国舆论风向已有所转变，特别是西海岸的商人与政治家们对向北扩张表现出明显兴趣。于是俄国政府开始悄悄释放出售意愿，先是通过非正式渠道传递风声，再逐步试探美国国务院的反应。整个过程如同一场沉默拍卖，谁先举牌，谁就有机会接手。克里米亚战争不仅改变了阿拉斯加的命运，也改变了俄罗斯的帝国心态。从此之后，俄国更集中于巩固亚洲腹地与欧洲边界，逐步收缩，跨洋幻想。阿拉斯加的命运就这样被写在了一张战争后遗症清单的最底行，以非核心资产的名义被送上了外交拍卖台。更讽刺的是，当美国拿下阿拉斯加后，英国媒体一度讽刺说，俄罗斯终于把他那个装不进皮箱的冰箱塞进了美国的仓库。但没人想到的是，几十年后，那仓库会开出黄金、石油与通往北极的航道。而当时的俄国只觉得终于甩掉一个冷得发抖的累赘，不必再为他年年贴补，夜夜担心英国舰队忽然杀上门。可以说，克里米亚战争没有直接让阿拉斯加易主，却像催化剂一样加快了这块土地的被清算进程。它不是阿拉斯加的终结者，却是它的分水岭。冷风从黑海吹到北极，不带硝烟，却悄悄改写了一块领土的归属。1865年，南北战争刚刚结束，美国像是刚从一场惊心动魄的噩梦中醒来。北方胜了，但伤痕累累，国库空虚，债务沉重，全国弥漫着一种既疲惫又渴望重启的情绪。这时，整个政府正忙着重建南方，平息战后社会矛盾，恢复工业与农业生产。但就在这种情况下，美国居然还抽出精力，花720万美元去买一块遥远、寒冷、听说只有熊和雪的土地。这决策在当时连不少美国人自己都觉得疯了。所以，为什么就在这个节骨眼上，美国要去买阿拉斯加？答案要从一个人身上找。威廉·亨利·苏厄德，时任国务卿的他，是林肯政府时期少数几位战略型政治家。他曾坚定反对奴隶制，是北方的舆论英雄。在内战期间，他以稳健外交成功避免了英法承认南方联邦是保住北方外部安全的关键人物。但他同时也是个扩张狂热者，他坚信美国注定要横跨整个北美，甚至在太平洋延伸触角。阿拉斯加对他而言不是冰箱，是跳板，是大国通向未来的铺路石。内战期间，苏厄德就开始酝酿这笔交易，但战争打得正激烈，没人有空谈买地。直到战争结束，他立刻恢复与俄方接触。彼时，俄国驻美大使斯托克尔仍驻守华盛顿，两人多次私下会晤，越谈越投机。俄方急于出售，美国恰好对扩张有兴趣，一拍即合。苏厄德认为，阿拉斯加不只是土地，它象征着和平时期的第一个外交成就，能让战后疲惫的国家有一个面向未来的新目标。但这笔交易想成，还得看国会点不点头。美国的政治气氛当时极度复杂，刚打完仗，军费开销吓人，全国有100万退伍兵需要安置，奴隶解放后，南方社会尚未稳定，基础设施破损严重，政府每天都像在灭火。这种情况下，拿出700多万美元买块冰地，在很多议员看来简直离谱。你告诉我，我们没钱修桥，却有钱买雪地。一位国会议员在辩论会上大声质问，赢得满堂喝彩。更有媒体落井下石，
纽约太阳报讽刺道，政府打算用纳税人的钱为北极熊建房。波士顿纪事报说，这是苏厄德外交生涯的最大败笔。有人干脆称这交易是苏厄德的冰箱 Seward's Icebox， 更刻薄地叫它安德鲁·约翰逊的冷宫 Johnson's Polar Vestibule。 总之，风评一度跌到谷底。面对重重阻力，苏厄德展开一场精密的游说战。他私下与关键议员晚宴，递交研究报告，请专家分析地缘优势，甚至动用媒体渠道反击抹黑。为了说服国会批准预算，他特别强调几点：第一，阿拉斯加位置关键，靠近太平洋航线，是未来通往亚洲的战略门槛；第二，这笔交易能彰显战后美国的新外交姿态，是复兴国家形象的象征；第三，也最实用的一条，俄罗斯是美国内战期间最坚定的外交支持者之一，现在他们有难，美国理当回馈。这第三点说中了许多议员的软肋，因为在南北战争时，俄国确实派出2支舰队巡游纽约与旧金山，表面是例行访问，实际是向英法释放信号，别想插手美国内政。这事在当时感动了不少美国人，如今成了外交上的人情账。苏厄德就是用这情感筹码，加上一连串政治操作，最终让国会在1867年4月批准了这笔交易。交易签署那天很低调，双方代表在华盛顿的一间会议厅里完成协议，媒体甚至没来几个。但这张写着720万美元的支票，注定改变了两国命运。按今天购买力换算，大概相当于1.4亿美元左右，换来的是151万平方公里土地，每平方公里不到100美元，堪称地理史上的清仓甩卖。不过，批准了归批准，美国政府并没有立刻欢呼雀跃，民间还是普遍冷淡。这玩意儿除了冷还能干嘛？是许多人的真实想法。军方派了几艘舰船和一个小分队去接收，仪式也简单的像是村长换届。俄国军旗降下，美国国旗升起，一些俄兵流下泪水，大部分人默默离开，没有乐队，没有庆典，甚至没有欢呼。整个过程如同一场草草了事的搬家。但对苏厄德来说，这是他的个人高光。他站在白宫东翼窗前，看着远处晨雾升起，笑着说：“我在为明天买一块土地。”他赌的是未来。而这场看似无聊的雪地交易，几十年后真的变成了美国最重要的一次远见式买入。只是那时谁也看不到这一步。720万美元，19世纪美国财政预算中的一小块，但放在国会桌上，依旧引发了堪比今天国防预算外泄的争议。从交易正式签署到资金拨付，整个过程一波三折，媒体骂，议员骂，连街头的路人都能冷不丁来一句：“我们又不是企鹅，买北极干嘛？”所以，这720万美元到底是贵还是便宜？如果我们跳出现在的角度，回到当时的语境，会发现这并不是个简单的账本问题，而是一场极具象征意义的政治豪赌。首先来看看这个数额在当时的体感价。1867年，普通美国家庭年收入在300到500美元之间，一名小学教师年薪不到800，700万已经相当于一整座中型城市的年度预算。而美国刚刚从南北战争的债务堆里爬出来，国库捉襟见肘，所以当苏厄德跑到国会要钱时，很多议员第一反应不是地理，不是战略，而是你疯了吗？毕竟那时候没有资源地图，没有北极油田这种说法，大家脑子里对阿拉斯加的印象无非就是白茫茫一片，什么都没有。但苏厄德不这么看，他主张从地缘政治角度计算价值。第一，阿拉斯加面积超过150万平方公里，约是法国的3倍。
每平方公里不到$1，按土地换算堪称白菜价。第二，它毗邻加拿大，可以卡住英国的殖民通道，同时在太平洋方向直面亚洲，是未来美国在太平洋布局的关键一步。第三，也最被忽视的一点，它有可能蕴藏丰富自然资源，哪怕一小部分被开采出来，也足以覆盖购地成本数倍。这些推算在当时没有办法证实，但正是这种不确定性反而成了最大卖点。苏厄德极擅长制造战略想象空间，他不说阿拉斯加现状有多糟，而是反复强调，我们今天看到的冰雪将来是资源的沉睡。而正是这种沉睡资源论慢慢打动了一些原本摇摆的议员，毕竟当时美国刚刚完成从大西洋到太平洋的横贯拓展，谁也不想未来在西北角被英国或其他势力牵制。当然，也有人从更实用主义的角度替苏厄德说话，比如西雅图日报就曾发表一篇社论，称如果今天我们不买下阿拉斯加，明天那里就可能是英国的军事基地。这种敌人要不如我们先拿的心理，在冷战尚未到来之前就已经是美国政治的惯性。所以这720万美元表面上是土地买卖，实际是一场战略抢跑。再说说俄国那边，他们怎么定这个价格？其实内部也纠结过，有人建议卖1000万美元，认为那样才对得起沙皇的脸面，但最终财政部拍板，720万全包现金支付。原因非常现实，他们太缺钱了。克里米亚战争后，国内重建、军队现代化、铁路建设、农奴改革，样样都烧钱。而阿拉斯加的维持成本早就入不敷出，卖地换现金比守着每年亏损的遥远领地划算得多。更有意思的是，这720万美元的支付方式也挺戏剧化。根据协议，钱要一笔付清，美国财政部开出金票，俄国人带着这张票直接在纽约黄金市场兑换现金。但悲剧来了，他们一不小心选错了银行，负责兑换的机构资金链断裂，最后这张金票莫名其妙地蒸发了一部分，导致俄国最终到手只有区540万美元左右。等他们反应过来时，钱已经被某些金融中间商吞进了无底黑洞。你没看错，史上最划算的土地买卖，最后因为选错银行，导致卖方都没拿到全款。但即便如此，俄国高层还是松了口气，因为他们最怕的并不是钱拿不到，而是事情黄掉。一旦国会反悔，俄国还得把阿拉斯加重新接回来，不但丢面子，还得继续贴钱养着。所以他们一听美方批准了，款也动了，哪怕少了几十万，也当作花钱消灾。而美国呢，拿到这块地以后，很长一段时间都没派上用场，前20年几乎没人提它，地图上也是一团模糊的灰色。直到金矿、石油、天然气慢慢露头，这笔账才真正算明白。那720万简直是赚到飞起。按后来估值，仅阿拉斯加北坡油田的市值就超过数千亿美元，而每年渔业出口带来的税收与工作岗位更是数以万计。更别提二战期间阿拉斯加在美军对日防线中的关键位置，冷战时又成了美苏对峙的前沿哨所。可以说，后来的每一场大事，阿拉斯加都在地图上熠熠生辉。从历史回头看，720万美元似乎小得可笑，但在当时，它却是一场布满质疑与计算的豪赌，是战略家的远见，是幸运的误判，还是一次被历史包装成智慧的偶然？你可以自己决定，但不可否认的是，这笔买卖最终成了美国地缘版图中最亮眼的一笔。而那张当年飘着雪花的购地契，如今静静躺在华盛顿档案馆里，
仿佛还在笑着说：“谁说冰雪不值钱？”讲了那么多买的故事，现在该聊聊骂的部分了。别以为720万美元的地皮交易敲定后，美国人就皆大欢喜了。其实，在整个批准和执行过程中，反对声浪几乎从未停过。甚至可以说，这桩交易一开始就是在全国人民的嘲讽、冷眼甚至嘲笑中推进的。而且，这可不是小打小闹，而是媒体、学者、议员甚至普通市民群起而攻之，一度让这场外交操作变成了舆论灾难。你现在回看会觉得那群人不懂事，但站在当时那个年头，他们的愤怒也未必毫无道理。首先是媒体。1867年，美国还没有电视和网络，但报纸已经高度发达，是引导舆论的核心力量。而媒体对这桩买卖的态度，几乎可以用铺天盖地的冷嘲热讽来形容。纽约论坛报写道，苏厄德从俄国人手里买下了整个北极，却忘了顺便带上几只企鹅。芝加哥评论说，这块土地只有北风、雪崩和冰山，我们付钱买的是冷空气。而波士顿纪事报则直接给交易冠上了外交白痴的标签，声称这是美国版的特洛伊木马。只不过这次我们主动请敌人进门。这些调侃并不只是为了搞笑，他们其实反映了当时民众的真实心理。战后经济疲软，政府财政紧张，百姓眼里的优先级是退伍军人安置、南方重建、基础设施修复。而苏厄德却跑去买块谁都不想去、谁也搞不清楚地形的雪地边角。这在很多人看来就像是穷人花光积蓄买了一架三角钢琴，还不准别人摸。反对声也蔓延到了国会内部，特别是众议院。财政委员会一度拒绝拨款，理由是找不到足够理由证明这块土地对国家有任何急迫用途。更有议员在辩论中直接拍桌怒吼：“你们是在拿人民的税金换俄国人不想要的废地！”这场闹剧持续了好几周，差点把批准案拖黄。最终还是在苏厄德不断游说下，靠着一小撮愿意相信未来的议员勉强通过。除了议员与媒体，知识分子群体也没闲着，不少学者撰文分析，指出这块地的地质不稳定，土地不宜耕作，全年可用航道不足1成。一份哈佛地理研究笔记甚至严肃地写道，该地区全年有效耕地不超过全美总耕地面积的 0.05%， 不具备农业开发前景。那时的人根本没意识到，日后靠的不是种田，而是石油、矿产、海运和地缘战略。这种用错了评估标准的误判，让阿拉斯加在知识界眼中看起来更像是个投资黑洞。民间呢，反应也很真实，有人在街头张贴讽刺画，把阿拉斯加画成一只大企鹅站在雪地上，旁边写着 Welcome to America。 也有人在酒馆开玩笑说，苏厄德花700万买了个天然大冰箱，至少在夏天啤酒就不怕热了。最夸张的是纽约一间理发店搞促销，凡是敢说阿拉斯加交易是好买卖的顾客，一律半价理发。结果那几天没人去剪头，没人愿意被笑。讽刺归讽刺，但也必须承认，质疑声背后确实有不少合理担忧。比如如何管理这块遥远领土，派谁去当总督，有没有常驻军队，怎么设立税收机制，这些都是现实问题。而当时的美国政府根本没准备好，结果是阿拉斯加接手后的头10年几乎是无人管的状态。前线部队靠临时军令处理大小事务，地方治理基本处于半自生自灭状态。连第一份地图都是靠几名捕鲸人和退役军官手绘出来的，精确度堪忧。当然，随着时间推移，很多当初骂得最凶的声音开始悄悄转向。特别是19世纪末金矿被发现以后，
媒体开始用战略远见来形容苏俄德。曾经骂他外交蠢蛋的报纸也开始称他为地理未来主义者。不过，这种改口并不是一夜之间完成的，而是经历了整整20年才慢慢扭转。最具象征意义的是，在苏俄德去世多年后，阿拉斯加成为美军在太平洋作战的重要后勤基地。美国媒体终于承认，我们当初笑得太早了。那时再去翻当年那些讽刺阿拉斯加交易的旧报纸，很多已经变得泛黄模糊，标题上的冰箱与冷宫变成了门户与战略资产。而那些曾经在街头叫嚣退钱的人，很多已经搬到阿拉斯加挖金子、捕鱼、开店，过上了他们曾经不敢想象的生活。历史有时候就是这样，不会立刻给答案，只会在几十年后悄悄递上一张你看我早就说了的证明。而那段曾被骂到臭名昭著的买卖，也终于在时间的手里洗净了嘲讽，染上了光。1867年10月18日，阿拉斯加正式完成交接，在希特卡港，一场表面平静，实则象征意义巨大的仪式正在举行。那天天灰风冷，天空飘着细雪，仿佛这片土地也不太愿意改变国籍。码头上，俄罗斯士兵身穿整齐军装，列队而立。对面站着的是美国第9步兵团的一支小分队，人数不多，神情严肃。中午时分，随着俄国军官缓缓降下双头鹰旗帜，缓慢而克制地折叠好，美国星条旗升起在风雪中。一次无声却深刻的权力更迭就这样完成了。这场交接仪式上，俄国人没有表现出明显的哀伤，但很多老兵脸上写满不舍。毕竟有些人已在这片冰雪中驻守了10几年，甚至娶了当地阿留申女子，有的孩子都快读书了，如今却要打包离开。有位军官在笔记中写道，像是我们种了10年的菜，到了秋天突然被告知这片地不再属于你。美国人这边则显得更加拘谨，他们只是象征性宣读了行政文书，然后迅速开始接收驻地、仓库、码头、船只和城防记录。但说是接收，其实更像是继承一座没有说明书的工地。那时候阿拉斯加的基础设施几乎为零，除了一些俄国人修的木屋、炮台、教堂以及少量仓库外，整个地方完全没有成型的行政系统。新来的美军军官看着俄国人留下的布告栏和俄文账本，一脸茫然，连当地人的语言都听不懂，更别提管事了。俄方移交的文件中甚至写着一句，未来事务由贵方自行协调，把一切责任干脆利落地推得干干净净。驻希特卡的美国军官约翰·戴维森曾抱怨说，我们花钱买下一座陌生的城市，却连地图都没有。他接手的军营连粮食都不足，只能向俄国商人继续采购。那一时期，美国并未派出正式文职总督治理阿拉斯加，所有事务都由军队临时管理，司法、税务、民事纠纷全部由驻军长官拍板。阿拉斯加在初期是被军队看守的一块地，严格来说不属于任何一个州，也没有自治政府。与此同时，留在当地的俄国平民陷入尴尬境地，约有400多名俄国人选择不离开，他们多是商人、工匠、教师、宗教人士，与阿拉斯加本地生活紧密结合。美国军方一开始并没有明确政策，只是默认他们从俄属变为美属，但未发身份文书，导致这些人一时间变成无国籍居民。他们的教堂无法获得政府资助，孩子无法进入美军设立的学校，贸易行为也因语言障碍频频受阻。一位俄籍商人写信回国说，我们像是被卖掉的行李，没人问我们愿不愿意。而对于阿拉斯加原住民来说，这场换旗仪式更是与他们毫无关系。
他们没有参与，也没有被征求意见，整个过程仿佛这片土地根本没有原主人。阿留申人、特林吉特人、尤皮克人和伊努皮亚克人，他们是这片大地上居住了数千年的族群，但在两国交接的文件里，他们只被模糊地归为自然居民或当地部族，没有协议，没有保护条款，只有几页行政移交公文和一张地契。有原住民长老后来回忆道，那天我们站在岸边，看着两种语言的军人互相点头，然后船离开了，旗子换了，没人告诉我们为什么。这是一场纯粹的大国博弈，在纸面上完成，而纸下的人民，无论是俄裔居民还是土著群体，都只能接受安排，没有选择余地。而此后的10年里，阿拉斯加进入一个漫长的无人治理状态。因为距离远，人口少，经济价值不明，华盛顿方面并不急于设立州政府或正式治理机构。很多公务员拒绝调派至阿拉斯加，理由是太冷、太远、太无聊，基础设施得靠军队自建，贸易只能依赖旧俄商人维持。直到1884年，美国国会才通过阿拉斯加组织法，首次明确了该地区的司法体系与治理边界。那时距离买地已过去整整17年。这段时间，阿拉斯加就像一座被放生的孤岛，不被打扰，也不被扶持，没有大规模开发，也没有国家投资，连最基本的税收系统都是参考加州模式，按100%硬套，常常引发居民不满。驻西特卡的军官们后来写下日志，我们拥有一块土地，却不知道该怎么用它。我们带来了国旗，却不知道它为谁而飘。这就是那场交接仪式背后的真相，一边是旗帜与仪式，一边是混乱与茫然。买下阿拉斯加只是第一步，如何让它真正成为美国的一部分，才是更漫长的过程。而在那一刻，谁也不知道，这块被全世界嘲笑的雪地孤儿，将来会成为影响美俄关系、改变太平洋格局的重要棋子。讲到阿拉斯加的归属变更，我们说了俄国人，说了美国人，但有一群人始终没有被听见。原住民，他们没有签过协议，没有参与谈判，也从未在俄美之间的外交函件中留下只言片语，但这片土地原本就是他们的家。两国你来我往，纸上谈兵，却根本没问过这些生活了上千年的地头人是否愿意改变国旗。阿拉斯加易主对他们来说不是新闻，而是命运的断裂。在俄国统治时期，原住民的生活其实已经遭遇极大冲击。最早的俄国商人以毛皮换物资为由，与阿留申人、尤皮克人、特林吉特人建立起初步关系，但随着俄美公司入驻，交易逐渐变成了压榨。公司为了获取稳定毛皮资源，强迫部落按年上缴海獭皮，还经常征召原住民男性远航捕猎，离家数月甚至全年。捕猎失败或违抗命令的村庄会被切断粮食供给，甚至遭到武力报复。部分区域甚至被划为专供区域，禁止原住民自由迁徙，实质上等同于封锁。俄国殖民者还试图以教化为名，推行俄语教育和东正教信仰。他们建造小教堂，强迫原住民改信，原有的萨满文化、传统节日与部落仪式被视为异教残余，遭到系统性压制。更可怕的是，随着俄国船只从欧洲带来的麻疹、天花、流感等疾病逐渐传播到部落，整个19世纪前半叶，阿拉斯加原住民人口锐减近1/3，有些小部落甚至在数年间彻底消失。到了美国接管时期，情况不仅没有好转，反而以更加系统的方式继续边缘化。美国政府并没有第一时间制定原住民政策，反而将他们视为非建制人口。
没有正式身份，也不享有公民权利。他们既无法投票，也没有地方代表制度，土地没有所有权，部落边界在地图上被忽略，很多原住民居住的沿海村庄被默认为联邦未命名区域，日后容易被随意征用或占用。语言的丧失则更加严重。美国教育部门于1880年代开始推行所谓的印第安人寄宿学校制度，在阿拉斯加也建立起多个技校，强迫原住民儿童离家入学，禁说母语，强行改名。许多孩子被冠以英美姓氏，如 Smith、Johnson 等，原本的部落名消失在学籍册里。学校管理严苛，体罚常见，生活条件恶劣，许多孩子因疾病或营养不良夭折。对那些部落来说，送孩子上学不再是受教育，而是一种命运的切割。传统的生计方式也被削弱。随着美方商人、渔民和矿工进入阿拉斯加，大片渔场和狩猎区被圈地占用，原住民不再能自由捕鱼打猎，只能依赖美军发放的配给粮。美方在不少地区推广基督教、新教，试图全面取代俄国留下的东正教体系，导致原住民陷入双重文化冲突。原有的部落传统已然失落，新来的文化却排斥他们仅存的俄式宗教庇护。也有些美国人试图为原住民争取权利，部分传教士与学者开始撰写报告，呼吁政府设立原住民保护区，给予教育与医疗支援。但这些声音长期被主流政治忽视，直到1912年，阿拉斯加才被正式划为有组织的领地。但即便如此，原住民依旧没有获得完整的土地权利与政治代表席位。你可以说，在长达50年的时间里，他们就是这场殖民接力赛中的消失群体。不过，原住民并未就此沉默。在1930年代以后，多个部族开始联名向联邦政府请愿，要求恢复土地权属，承认部族身份。1960年代，随着阿拉斯加土著权利运动的兴起，原住民群体逐渐组织起来，提出阿拉斯加原住民土地索赔法案。1971年，美国国会终于通过该法案，承认阿拉斯加原住民拥有超过4000万英亩土地的集体所有权，并设立13个土著公司以管理这些资产。这是阿拉斯加历史中少有的由下而上的权力回归。但这场迟来的承认，距离那场换旗仪式已经过去整整1个世纪。在这漫长的100年里，无数原住民文化、语言与生活方式被磨蚀、掩埋、消失。而我们今天讲述阿拉斯加的历史，若不提这一段，就像只讲了买卖的手，却故意忽略了那些承受后果的脚。他们没有参与协议，却承受了协议的后果；没有发表意见，却背负了政治转折的代价。他们没有离开土地，却被土地排除在权力之外。而那些在雪地中唱着古老歌谣的老人，那些在山谷里走着祖先路径的孩子，才是真正被历史遗漏的第一居民。美国人花720万美元买下一块冰天雪地的飞地，心里想着未来总会值钱，但等真接手后，却发现这块土地比想象中还要难管、难用、难发展。你可以把它想成买下一家破产的老工厂，机器锈了，账本乱了，工人没人，电线还不通。问题是一堆堆摆在眼前，却没一条明路告诉你该怎么走。在完成接收仪式后，真正的麻烦才刚刚开始。首先是行政归属问题，阿拉斯加既不属于原有的州，也不设专属省份。一开始，美国政府干脆直接把它挂在军管区下面，由陆军驻军代管一切。军官管治安、管贸易、管教育、管民事纠纷，甚至管宗教事务。但这些军官压根儿没接受过地方治理训练，他们懂怎么打仗，
但不懂怎么解决渔民纠纷、编户齐民、修水井或教小孩识字。结果是，军管初期，阿拉斯加几乎一片散乱，地方自顾不暇，中央也无人问津。其次是交通与通信的严重滞后。当时从旧金山或西雅图到西特卡，乘船至少2-3周，冬季海面结冰，根本无法航行。电报线更是直到1900年代初才逐步连接阿拉斯加各城市。在这之前，任何一份从华盛顿发出的政令，可能到达目的地时已经过时，甚至收件人都已换岗。地方事务几乎全靠经验主义处理，不成文规则，军官拍板，商人协商，构成了实际的行政框架。你甚至可以说，那时候的阿拉斯加是个被忘记的国家，地图上归美国，现实中像是边境孤岛。然后是人口问题。1867年后，美国人并没有大规模迁入阿拉斯加，反而本地原住民、俄裔居民、极少数美军和探险家构成了全部人口结构。那是一种尴尬的存在感。这块土地归美国所有，但美国人自己几乎没人住，城市不成气候，村落各自为政，学校极少，医院更是奢望。很多地方连最基础的英语普及都困难重重，导致原住民和外来商人沟通不畅，文化壁垒厚如积雪。面对这些问题，联邦政府反应缓慢。一方面，阿拉斯加实在太远、太冷、太难，缺乏议员主动为他代言。另一方面，当时美国正集中精力搞内陆开发和西部拓荒，把财政优先级给了铁路、土地法案和印第安事务。阿拉斯加的排位总是被挤在预算表最后一栏。到了1880年代，有议员在国会开玩笑说，如果不是阿拉斯加还能挖冰，我们早该忘了它。这句玩笑也说出了实情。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阿拉斯加被当成了美国的冷冻仓，有需要时掏出来，没事就塞回去。但即便如此，也不是完全没人想搞点大动作。有部分企业家与冒险者试图在阿拉斯加寻找商业突破口，比如设立渔业加工厂、开发森林、建立罐头厂、尝试矿探。然而，这些尝试多半因交通受限、成本过高、市场不稳定而失败。最具代表性的是几位富商在西特卡试图设立北极煤矿股份公司，希望从阿拉斯加向太平洋供应燃煤。结果发现煤质不稳，开采设备运不上山，矿区数月风雪，于是项目不到2年就关门大吉。教育与医疗状况则更加惨烈。直到1890年代，阿拉斯加全境只有不到10所学校，其中大多数由教会或传教士自发设立。师资匮乏，教材短缺，语言不通，导致教学质量堪忧。医疗更别提，基本靠民间医生与船只搭带的随行医护解决。你感冒了、扭伤了还好说，真要是疾病或重伤，只能祈祷天气好，传来的及时。小村庄里，许多孩子一场感冒就没了。一位医生回忆，这里不是缺医，是缺希望。在法律层面也乱成一锅粥，因为没有地方议会，也没有成文地方法规，大部分案件都靠军官以理断案。你偷了人家一条鱼，对方拿你去告，法官要先查你是不是美国公民，再查那条鱼是不是原住民专属渔场。没有清晰法律框架，结果是判案随人，执法随性，老百姓苦不堪言。而这一切直到1884年才略有改观。美国国会终于通过阿拉斯加临时政府法案，设立民事法院，派驻文职官员，并准许地方设立初级教育系统。可惜为时已晚，很多人早已对这块土地失去耐心。但就在这种混乱与被遗忘中，意外之财悄悄冒头。
1870年代末，朱诺附近传出金矿发现的消息，引发第一波小型淘金潮。1896年，克朗代克淘金热更是将阿拉斯加推入全国视野。这时候政府才如梦初醒，开始为北地建设港口、铺电线、建邮局、修船厂。但也正因如此，人们才明白，阿拉斯加的真正价值并不在于立刻变现，而在于等待它自己揭开面纱。那段无人问津、无人治理的时期，看似是历史空白，实则是一场漫长的沉淀期。这块土地不急不躁地藏着自己的宝藏，静静等着有一天，让所有曾质疑过它的人一个个都闭嘴。当阿拉斯加完成移交，进入美国版图的头20年，大多数美国人其实并不太在意它的存在。地图上虽然多了一块地，但生活里丝毫没有变化。不像加州金矿能迅速吸引成千上万的移民，也不像西部草原可以大批安置退伍士兵。阿拉斯加太冷、太远、太陌生，它的名字听起来像是极地探险，不是生活场所。结果是，这块价值连城的土地在很长时间里就像一颗被塞进抽屉的钻石，蒙尘、沉寂，无人问津。19世纪末，美国正处于向内开发的关键期，联邦政府的注意力主要集中在铁路建设、工业振兴、南方重建以及印第安人管理。国会开会、提案、报纸、头版新闻、总统演讲中几乎都看不到阿拉斯加这3个字。要不是偶尔军队汇报那里气温零下50度，运输困难，开支高昂，政坛上的人甚至会忘了自己还拥有那么一块地。而事实上，这种被冷落不是因为阿拉斯加毫无潜力，而是它的开发门槛远超当时的技术与认知。举个最简单的例子，美国当时最北的铁路修到明尼苏达，再往北的地带几乎没路。而阿拉斯加呢，山高林密，冰川密布，冻土深埋，别说铁路，就连驿站都很难见。没有铁路，就意味着原材料无法运输，矿产无法外运，商品无法输入，商业几乎无从谈起。电报线也一度只能铺到西雅图，冬天海运受阻时，整个阿拉斯加几乎与世界失联。一封从华盛顿寄出的公文，3个月后才送到希特卡，回信再花3个月，这种效率连当时最保守的行政官员都头疼。于是很多管理事务干脆不处理或暂时搁置，结果就是一地鸡毛，没人管也没人吵，因为连吵的工具都没有。这种状态下，阿拉斯加的俄裔居民、原住民、少数美军与商人开始自我组织，他们不等政府，不靠中央，而是用自己的方式来维系生活秩序。有人设立互助委员会，解决村落之间的贸易争执，也有人成立自愿警队，靠捕鲸人、矿工组成巡逻小队维持基本治安。虽然形式粗糙，但这种地方自救在某种程度上填补了联邦政府长期缺位造成的真空。经济方面也不是完全一潭死水，靠近海岸线的渔业渐渐发展起来，尤其是鲑鱼与鳕鱼资源被外来商人看中，在希特卡和朱诺一带设立了小型加工厂。还有少数人尝试开采煤矿、采集木材、经营皮毛，但都规模不大，影响有限。更有趣的是，阿拉斯加一度尝试发展冰贸易，就是在冬天采集天然冰块，用船运回旧金山为餐馆、酒馆制冷。这种冷资源在制冰机发明前还算热门生意，尽管风险高、利润薄，但总算让这块土地产生了第一批美金流动。可即便如此，美国主流社会仍然对阿拉斯加冷感十足，文学中几乎没有它的描写，教科书上也一笔带过，政坛上很少有人提它。
甚至在1872年总统大选中，有记者问总统候选人：“你怎么看阿拉斯加？”候选人愣了一秒，说：“你是说北边那块，加拿大旁边呢？”然后话题就跳过了。阿拉斯加在美国政治存在感之低，几乎与南极等同。直到1880年，朱诺地区意外传出黄金发现的消息。消息最早是由一位名叫理查德·哈里斯的淘金人传回本土。他在当地山谷中捡到含金石块，立即引发西海岸淘金者的注意。这次发现虽然规模不大，但却唤醒了美国人对阿拉斯加可能埋着宝藏的想象。报纸开始重新提起苏俄德的冰箱，不过这次语气不再嘲讽，而是带着一丝好奇。那里真的藏着黄金吗？随着第一批淘金者进入朱诺，地方政府不得不开始设立登记机构、临时法庭、治安岗亭。也正是在这个阶段，阿拉斯加终于被迫启动了制度开关。虽然远远谈不上完善，但至少不再是完全被忽略的存在。淘金者的涌入不仅带来了资本与劳动力，也带来了媒体关注与政府预算。更重要的是，他开始在国会里培育出为阿拉斯加说话的人。这种变化虽然缓慢，但不可逆。1884年，美国国会终于通过阿拉斯加组织法案，正式为该地设立文职政府，设立巡回法院，明确其属地地位。这是阿拉斯加被买下17年来第一次拥有基本行政架构，虽然依旧缺乏代表权，但至少有了宪法意义上的归属感。阿拉斯加用了整整17年，从一块冷漠的冰原变成了一块被看见的土地。而这过程没有依赖战略规划，也没有靠政府推动，而是靠人。那些顶着暴雪翻山越岭的淘金者，那些在冰湖中捕鱼为生的原住民，那些在破屋中教书的传教士，他们一砖一瓦地敲响了这片土地的存在感。如果说刚被买下时的阿拉斯加像是一把蒙尘的古琴，那这段沉寂岁月就是它慢慢被擦亮的过程。音符未响，琴弦尚冷，但那种即将奏响的前夜静默已经充满了力量。阿拉斯加真正意义上的逆袭时刻，从1896年那一产金子下地开始。在育空河支流克朗代克，一群几乎已经放弃希望的矿工，在鹅卵石底下翻出金沙的那一刻，注定要把这片被笑了近30年的苏俄德冰箱彻底变成美国版的金光大道。消息传到西海岸后，几乎一夜之间，整个美国西部燃起了一场彻头彻尾的淘金热。别忘了，那时候的美国正经历一场金融恐慌，大批工厂倒闭，失业率飙升，报纸上每天都是破产、跳楼、自杀、暴乱的新闻。克朗代克的金矿消息简直像是一场天降的希望，报纸标题写得跟圣经启示录一样，北方河流闪耀黄金，每个男人都有机会富甲一方。成千上万人从西雅图、旧金山、波特兰蜂拥出发，搭船、徒步、骑马、拖雪橇，甚至推独轮车翻山越岭，只为了抵达那个传说中的黄金谷地。虽然严格来说，克朗代克属于加拿大，但现实中几乎所有人都得穿越阿拉斯加边境，途经斯凯威、道森等城市进入矿区。因此，这场淘金潮的物资、运输、服务、贸易、税收，绝大部分都被阿拉斯加接住了。西雅图一夜之间变成淘金出发港，而斯凯威则成了北地之门。一个本来只有几十间房屋的小村庄，在半年内暴涨到10000人居住，帐篷、木屋、酒馆、妓院、赌场、银行、报社如雨后春笋冒出。阿拉斯加第一次真正尝到了人气的味道。别以为这只是矿工们的狂欢，这场淘金潮迅速牵动起整个美国的资本市场。
银行开始投资矿产公司，商人开始批量供应采矿设备与保暖物资，就连铁路公司也提出修建贯通内陆的阿拉斯加铁路计划。各州报纸争相派记者前往北地蹲矿，记录淘金者的传奇经历。小说家、诗人、画家甚至牧师都涌入这片冷峻之地。原本是冰雨寂静的地方，忽然成了财富与喧嚣的据点。在这一时期，阿拉斯加的基础设施终于迎来大幅提升，港口扩建、道路修整、电报线铺设、仓储系统建立，城市如朱诺、费尔班克斯、诺姆等陆续形成规模。尤其是诺姆，短短数年从一个海边小渔村发展为拥有报纸、歌剧院、马路的黄金之城。有人甚至从加州拖来蒸汽船当作临时酒店，就停在港口接待富裕矿主和记者。淘金的残酷也真实存在，成千上万的人踏入雪地，真正发大财的不到1%。许多人因为雪崩、冻伤、饥饿、疾病丧命，更多人什么都没找到，只带着伤寒和债务狼狈返程。但就像所有淘金热一样，真正赚到钱的往往是那些卖铲子的，也就是开旅馆的、搞运输的、修路的、贩食物的、印报纸的、放高利贷的，他们才是真正把克朗代克金矿转化为财富的群体。这场淘金潮还有一个巨大的衍生效应，它让美国国会和主流社会真正意识到，阿拉斯加并不是冷宫，而是财富之源。各种测绘队伍、矿产调查团开始被派往北地，结果发现不仅有金，还有银、铜、铅、锌；不仅有矿，还有茂密森林、丰富渔业和潜藏的油气。原来这片被冷落了30年的地不是没价值，而是没人认真看过它。1900年，美国国会正式设立阿拉斯加民事政府，赋予有限自治权，并开始建立更完善的税收体系与法律制度。这意味着阿拉斯加从美属领地真正走向联邦认可治理区。同年，阿拉斯加矿产法案通过，鼓励更多私人投资开采资源，大量企业闻风而至，不仅有矿业公司，还有渔业公司、伐木公司、运输公司，都在阿拉斯加扎根设点。与此同时，基础设施也大跃进。1903年启动的阿拉斯加铁路工程正式破土动工，目标是连接苏厄德港与费尔班克斯，打通南北运输要道。虽然修建困难重重，投资高昂，但它象征着联邦政府首次在阿拉斯加进行大规模规划性开发。铁路所到之处，城市崛起，矿场活跃，移民定居。阿拉斯加逐渐告别远方殖民地的角色，开始变得像是美国的一部分。而最戏剧性的转变发生在1902年阿拉斯加北坡发现天然油砂的那一刻。虽然当时尚未开发技术，但地质报告已明确指出，这片冻土之下埋藏着极为庞大的石油与天然气资源。这份报告递交国会时，众议员集体沉默几秒，然后有人喃喃一句：“我们可能买到了一座沉睡的金库。”没错，苏厄德当年的冰箱此刻正发出温热的光。阿拉斯加这块土地的战略价值真正被全面认识，其实不是在金矿大发、铁路动工、商人涌入的那个阶段，而是在全球战火蔓延、超级大国相互角力的20世纪。尤其是当第2次世界大战爆发，随后冷战升温，这块曾被当作极地冷宫的北地，突然变成了美国手中一张不容忽视的王牌。首先是二战时期的转折。1941年珍珠港事件后，美国太平洋战线陷入全面紧张状态。
日本海军的长距离打击能力迫使美军不得不重新审视太平洋防线的纵深。而这时，阿拉斯加的地理位置终于凸显出意义，它横跨北太平洋，与苏联和日本本土仅隔一条白令海峡，是连接亚洲与北美的北极通道。于是，美国迅速将阿拉斯加军事化，大量部队进驻，机场、雷达站、防空阵地纷纷建设，尤其是阿留申群岛战役，更是让这片土地首次成为战争主战场的一部分。1942年，日本军队短暂占领阿图岛和基斯卡岛，这是二战中日军首次也是唯一一次踏上美国本土。虽然时间不长，但这件事震动全国，也彻底改变了美国对阿拉斯加的认知。从那以后，阿拉斯加不再是远方的冷地，而是国家安全前哨。战后，美国继续在此布置战略基地，包括冷战时期极为重要的早期预警系统。雷达链从阿拉斯加一路延伸到加拿大北部，用于监测苏联导弹可能从北极方向来的突袭。许多美军空军基地、导弹试验场和观察站也陆续设在阿拉斯加，甚至被称为北极防线。冷战期间，阿拉斯加的价值几乎成了不可替代。从地缘上讲，它像一把楔子插在苏联与太平洋之间；从空军角度，它是 B-52轰炸机飞往亚洲和欧洲的理想中转站；从卫星轨道来看，它又是最佳追踪极轨卫星的观测点。而这些战略布局也促使美国政府投入巨额预算，在阿拉斯加铺设基础设施，修建现代城市，让它不再只是资源后花园，而是国防前线。与此同时，阿拉斯加丰富的资源也真正开始兑现。1957年，在普拉德霍湾发现了北美最大的油田，随即开启了阿拉斯加石油时代。为了运送这批石油，1970年代，美国修建了长达1287公里的跨阿拉斯加输油管道 TAPS， 从北冰洋一路贯通到南方港口瓦尔迪兹。这项工程耗资巨大，但也标志着阿拉斯加从资源潜力转变为能源支柱。今天，全美约15%的石油储量来自阿拉斯加，此外还有天然气、煤、锌、铜等重要矿产，渔业也高度发达。阿拉斯加海域提供全美60%以上的海产品。这片土地不仅是战略要地，更是资源富矿。它不再是某一任国务卿的孤注一掷，而是整个国家经济与安全架构中的重要支柱。而所有这些反转，都从1867年那笔看似荒谬的交易开始，720万美元换来的是地缘主动权、军事纵深、能源宝库与国际通道。如果说当初苏厄德在黑夜中点燃了一根小火柴，那后来一连串的历史进展，则是用这根火柴点燃了一整片地缘板块的重塑。回过头来看，如果俄罗斯当年没有卖掉阿拉斯加，今天的世界会是什么样子？也许冷战格局会完全不同，苏联可以直接在北美西岸投射影响，也许北极航线早已归俄国控制，也许美国会被迫在本土修建更多防御体系，付出更高代价保卫西海岸。而历史的齿轮并不允许如果。俄国拿了那700万，却失去了远东战略的最后支点，而美国则用一张被讽刺了几十年的支票，签下了一段跨越1个世纪的成功。现在的阿拉斯加是州，是能源大省，是北极门户，是军事要塞，是极光与野性自然的代名词。它的山川湖海、油田冰川、驯鹿雪原、猎人故事，早已成为美国精神版图的一部分。而那段被遗忘
被质疑、被笑话的岁月，也随着历史滚滚向前，被重新翻了页，写上了先知之地的名号。一块从没人看好，也没人看清的土地，在时间的打磨下，最终证明了自己。这不是一笔交易，这是一次命运逆袭，只不过他用了100年才等到掌声。故事讲到这里，你也许已经不记得最初那张泛黄的支票，也许还记得那个在风雪中默默降旗的俄国士兵。阿拉斯加，这个曾被误会、被冷落、被嘲讽的地方，如今静静地躺在世界的一隅，闪着冰雪的光，却也藏着时间的温度。也许你正躺在床上，耳边还残留着淘金者踩在雪地上的脚步声，或是北极光缓缓划过夜空的幻影。那就让这些画面留在梦里吧。夜已经深了，我们的故事也走到了尾声。闭上眼睛，呼吸慢一点，想象自己正安静地站在阿拉斯加的雪原上，四周一片寂静，头顶极光像水墨一样晕开，你很安全，也很自由。